受抄袭风波影响，国民党桃园市长参选人张善政登记参选，议长邱奕胜、罗志强自家人一字排开，展现团结气势。但空降纷扰，心结似乎难解。国民党主席朱立伦同一时间却是南下陪同谢龙介，想要把抄袭的标签贴到我身上，我不回避，我不闪躲。国民党在地议员31号召开记者会，出席力挺的却只有1/3席议员。张善政干脆自己出面还原，但退选前提是有没有从计划拿钱，而非保证内容没抄袭。对郑运鹏、郑文灿市长提告，控诉他们诽谤，意图使人不当选。我们也不害怕他来提告。张善政在宏基任内主持的农业研究计划 IP 拿了5700万补助，内容却很粗糙。农委会火速成立调查小组，不排除约当事人说明把关人民纳税钱。没有什么弊病的话，就不怕什么调查。我绝对不是假道学。有这么多清楚明白的资料摊在前面，还讲那样扭曲的话，他不知道是笨还是坏。来参选桃园市长之后，他永远认为别人就是坏。假道学的质疑，那只有用假道学的方式的标准来反省自己就好了。年底桃园选战被视为重中之重，郑运鹏主视觉模型强亮相，邀新住民舞团朋友同乐。张善政面对近期风波，则是移送纸棒，而前民进党立委郑宝清也登记参选，各阵营全力拼搏。三立新闻黄大峰、魏文轩桃园报道。